建造不当的塔楼在大雨中倒塌，这些公寓楼逐渐被大自然所吞噬，仿佛是从某个末日题材的电视剧里走出来的场景。曾经住在这里的数百人现在已经离开，只留下了一片废墟。是什么导致了这里的荒废？战争、饥荒还是污染？其实都不是。就在附近，其他社区依然繁荣，甚至有新的建筑拔地而起。今天的故事要追溯到90年代初，一场坍塌夺去了48人的生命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高地大厦 Highland Towers 倒塌事件。背景：故事开始于1970年代初，当时在马来西亚的雪兰莪州巴打林在野 Taman Hillview Ulu Klang Selangor 开发了一座12层的高层公寓楼。开发商瞄准的是该地区的中产阶级和上流社会，因为这里的外籍人口比例较高。这一开发项目被命名为高地大厦 Highland Towers。高地大厦背靠一座陡峭的山坡，而住户则能俯瞰吉隆坡的美景。为了修建这3座塔楼，开发商使用了常见的切削与填充方法，即在建筑物的地基处切削山体，并通过坚固的挡土墙将山坡稳固下来。这种方法在建造坡地建筑时非常常见，但它对挡土墙的强度和地基条件有极高的要求。作为施工的一部分，原有的一条小溪被通过管道改道。1978年，第一座塔楼建成，并命名为塔楼1号。随后，塔楼2号和塔楼3号分别在1980年和1982年建成。然而，这个地区的排水系统从一开始就存在问题，需要定期维护。但由于维护不到位，经常导致洪水。除此之外，乌鲁克兰地区 Ulu Klang 环以山体滑坡著称，80年代发生了多次滑坡事故。但即便如此，开发项目仍在继续推进，直至1990年代初。灾难的诱因：90年代初，山坡上的一项新开发项目开始动工，名为 Bukit Antarabangsa 开发项目，也面向富裕阶层。这项开发工程需要移除大量树木和植被，这给山坡带来了潜在的危险。树木的根系就像天然的钢筋，将土壤稳固在一起，一旦移除，土壤就极易受到雨水侵蚀。为了这项新开发工程，额外的管道也被接入了现有的排水系统。不幸的是，这导致了系统超载。在1990年代初，随着新建筑材料和排水问题的积累，土壤开始逐渐变得不稳定。1992年12月，山坡上的水流开始沿着山体外溢，浸透了塔楼1号的地基，导致地基开始逐渐松动。尽管问题已经显现，但直到1年后，灾难才真正降临。灾难的发生：1993年11月末，塔楼附近的道路出现了一条大裂缝。到12月初，该地区开始经历一场持续的大雨，而塔楼1号的地基已被严重侵蚀，山坡上的水流依旧在下渗，最终导致挡土墙失效，超过10万立方米的泥土从山坡上滑落，围绕着塔楼1号。12月12日下午1点30分左右，塔楼1号的地基再也无法承受压力，建筑物发生了侧翻坍塌。目击者立即报警，紧急救援人员迅速赶往现场。最初的搜救工作成功救出了3人，但其中1人在医院不治身亡。救援与后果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国际救援队加入了救援行动。日本救援队使用嗅探犬和起重机来帮助清理废墟，并通过尚未完全破坏的电梯井进入受损的楼层。在救援过程中，救援人员找到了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“救命，我们还活着”。但不幸的是，最终未能找到任何生还者。到12月23日，搜救工作结束，死亡人数定格在48人，而另外2座塔楼的居民也被迅速撤离，担心他们会成为下一个倒塌的目标。尽管如此，这2座塔楼并没有倒塌，而是因长时间无人居住和年久失修，最终成为了犯罪和破坏的受害者。调查与责任。灾难发生后，马来西亚政府成立了一个技术委员会进行调查。调查发现，灾难的主要原因是山体滑坡和建筑物的基础被泥土侵蚀而失去支撑。滑坡的发生是由于山坡上的清理工作削弱了土壤的稳定性，配合不当的排水系统进一步加剧了这一情况。
负责建筑设计的建筑师黄庭生 Wang Tingsang 并没有合格的资质去设计超过2层楼高的建筑物。更糟糕的是，他曾提出增加排水设施以防止积水的建议，但却被开发商忽视。尽管如此，法院最终裁定建筑师有责任确保建筑的安全，并在发现问题时向相关部门报告。同时，负责工程的结构工程师也因为未能准确计算水平负荷而受到指责。开发商不仅没有聘请合格的建筑师，还忽视了安装足够的排水设施。地方政府也因未能严格执行建筑标准而被认为有过失。最终，法院认定所有参与项目的人都有责任确保项目的合规性，即使这意味着冒着被解雇的风险。法律后果与结局，这场灾难的经济损失估计超过6000万马币。2004年6月2日，安联银行 Anbank 同意支付5200万马币给139名受害者作为赔偿，条件是这些居民放弃对高地大厦的所有权。尽管如此，剩余的2座塔楼从未倒塌，但在接下来的岁月里，它们逐渐被遗弃、破坏，成为这场悲剧的阴影。这片土地后来被禁止用于住宅开发，取而代之的是将其改建为公园的建议。感谢你观看今天的视频。这场灾难提醒我们，工程建设中的每一个细节都不能忽视，任何偷工减料的行为都会带来严重的后果。如果你喜欢这类内容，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点击小铃铛获取最新视频通知。